桑，为报思念的马，写绵长情话，投射了天涯。带我去小小红尘醉一下，写那句再见让你害怕，写下路让相逢不能罢，写月的缺乏，长宿在我榻，写风沙吹成年华。若遗憾是遗憾，若故事没说完，回头看梨花已落千山，我至少听过你说的喜欢，深情只好浅谈。谁让你去砸烧饼铺的？我怕他们住在这里，误了大哥的事。我。是想通知他们尽快离开平安镇吧？大哥，你误会我了。我从小看着你长大，你的心思我会不知道。他们给你什么好处？你连自己亲哥哥都要卖？大哥、二哥，你们听我解释。我是觉得我们现在不应该和烈火山庄为敌。如果烈如哥知道我们私收……够了！这个世界上谁都会害你，只有你的大哥不会。你不应该对我有二心。再说一遍，爹是怎么死的？爹当时称霸天下，是烈明镜和战飞天两个兄弟不顾道义和江湖规矩，在泰山顶上一二对一赢了爹，才创了烈火山庄。爹因为丢了天下世家名号，郁疾而亡。记住这些，时刻提醒自己。去吧。妹妹这一打草惊蛇，段雷庄那里断然不会老实了。小小一个段雷庄，惊慌什么？躲了这么久，还是躲不了了。凤儿啊，去早点睡吧。爷爷，如果姐姐他们那么被欺负，我们不帮他们吗？不用帮了，刀三姐姐只是让大小姐早点离开平安镇，只要她离开平安镇就好了。你放心吧，早点睡。天不早了，啊。是。去吧。五道城那边要有动作了，估计还是和那件事情有关。你是说私收江湖暗税的事儿？嗯。那正好啊。五道城不止在平安镇，在各地都私收暗税。此事越早让烈火山庄知道越好。我问你，烈火山庄青龙堂的消息网遍布整个江湖，为什么独独私收税银这件事瞒过了烈老庄主？莫非是有人从中作梗，隐瞒了烈老庄主？我最怕的就是这样。能瞒得过烈老庄主，此人在烈火山庄必定位高权重。如果真是这样，一旦我们揭发了五刀城，处境会更加危险。岳父大人，我们还是赶紧离开此地吧，避开平安镇，
避开无刀城。不可，你不必多说了，这里的百姓离不开我们。可是岳父大人，你得考虑考虑小峰和我呀，还有段雷庄的上上下下。不要多说了。怎么了？赶快下去。岳父大人，下去。副庄主，他们怎么吵起来了？是啊，从来没见庄主发过这么大脾气。少主，少主，今晚恐怕会有人偷袭，给我打起十二分精神，去。是是。今日我就好人做到底，再帮你多守一夜吧。你是玉字寒的人，公子请见谅。蝗虫是奉王爷之命来暗中保护如歌小姐的。嗯，很好。这几日我也怕会出什么大事，你得多用点心，最好对如歌寸步不离。我怕我也有顾不及的时候。公子请放心，我们家王爷下的是死令。你功夫很好。尚可。玩笑话，能接到我这一招的人，全天下不到十位。是运气罢了，多谢公子夸奖。谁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如歌啊。你一整晚都守在这儿啊？可不是嘛。我不行了，不行了，脖子疼死了。没事没事，我进你房间睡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哦。哎呦。今日生意如何？我全部都卖完了，不过奇怪的是来了很多陌生人。如歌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段雷庄的谢老庄主死了。怎么死的？我也不知道，街上议论纷纷，我也是听来的。不行，我还得去查一查。堂主，平安镇来的。风儿，段雷庄的事情由你去处理。景雷，传信慕容堂主和林堂主，让他们在平安镇等风儿。是是。
要让我失望。是。有些事情比看起来要复杂的多。你父亲当年去吧。是。可以放心吗？要相信他。兰儿，倘若有一日我把烈火山庄庄主之位传给他，你要尽力辅佐他。倘若他真要做出祸害天下的事情，你也无需徇私。是。蝶衣，你找我何事？钟离堂主，我好担心我家小姐。你上次不是说她在平安镇吗？最近可有什么新消息啊？青龙堂的消息都是绝密，实在是不能透露。钟离堂主，我又不问别的，我就问有关小姐的事。是吗？平安镇现在发生了命案，应该很动荡。那和小姐有关吗？我真的不能再说了。你这……哎呀，钟离堂主，钟离堂主，庄主已经派风少爷去平安镇处理这件事情了。风少爷。那小姐她，钟离，哎，平安镇出了这么大的事，小姐身边却没有一个自己人，不行，耽误不得。风少爷，此行我们是去断雷庄，属于天下无刀城的管辖内。大家做事要格外小心。是。大师兄，可以出发了。他留在庄内，我不放心。出发。是。走了，他去哪儿了？他拿了不少小姐爱吃的点心，一定是去平安镇了。平安镇，现如今平安镇正乱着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是断雷庄庄主被杀了，大师兄领命去主持大局，他刚走。断雷庄庄主是个大善人，怎么会得罪人被杀呢？薰衣啊，你怎么这么单纯？这江湖恩怨复杂的很，很多事情超出了你的想象。是啊，我不懂，谁都没有你懂得多。真的不派人去追蝶衣吗？不用了，他去了正好，多一个人照顾小师妹。走吧。这老庄主死得那么蹊跷，还不让入土为安，这真是……你说这……哎呀，这真是啊！这么做怎么能这么容易？我要见爷爷。我要见爷爷。啊！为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对啊，是啊，为什么不让我们进去啊？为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小弟弟，要等烈火山庄的人来了以后才能定案。这里是案发地，你爷爷的尸体也在里面，一定要守好啊，才能查出事情的真相。大少主，
既然是我们段雷庄的事，要守，也该由我们自己的弟子来守啊。是啊，是啊，要守也是我们自己守，我们自己守，用不着你们。谢老庄主死的蹊跷，说不定凶手就在你们段雷庄里，如何能交给你们？不可能啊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相信你，你胡说。好了好了，等烈火山庄的人来吧，相信烈老庄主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我要见爷爷，我要见爷爷。我不走，走，我见爷爷再走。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烈香，这儿没你的事，回去。听说了没？邂逅友那件事情一定是天下无刀城做的，有道理。邂逅友与烈明镜是挚友，一定是发现了刀无侠什么大秘密，于是这邂逅友就成了倒霉鬼了。太狠了吧！狠！想当年，烈明镜的结拜兄弟战飞天死得蹊跷古怪，那才叫狠呢。哎，声音都小点，青龙堂的探子可到处都是啊。嗨，你们都忘了。三大家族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说不定就是看上去最没有嫌疑的霹雳门呢。对呀，如果烈火山庄和无刀城掐起来，霹雳门就坐收渔翁之利呀！啊，嗯，我们就等着看好戏吧。吃面吃面，来吃面。怎么回事？敢说霹雳门的坏话了？没少主饶命，少主饶命，少主饶命，少主饶命！滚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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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你怎么随便放炸药啊？我这不也是憋了一天的闷气吗？他们要是再敢说这种话，我下次炸死他们！哎，你说这雷少爷，你看你这抱着客人全都吓走了。哎呀，没关系。我这有钱赔给你。啊，这个我不敢要，不敢要。你拿着吧，啊。哎呦，那谢谢李少爷，谢谢了。小峰，我爷爷呢？我爷爷在哪？爷爷，哎，姐姐。我梦见有人杀了我爷爷，我爷爷这么好，怎么会？没事了啊，姐姐在这儿呢，别害怕。来，躺下。姐姐在你身边，你就安心睡觉，好不好？肚子饿不饿？姐姐去给你拿点吃的，好不好？等会儿，姐姐一会儿就回来。烈大小姐，刀某奉大哥的令，要将谢小峰带回段雷庄。姐姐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和他们走。把他留在我这儿不行吗？谢老庄主死得很蹊跷，这案子没破之前。段雷庄任何人都不得私自离开。为什么呢？难道你们还怀疑一个小孩子不成？我们不会怀疑任何人。无刀城只负责将凶案现场和所有人看护好，一切要等烈火山庄下来决断。信哥，我给玉师兄写了封信，询问关于谢后友死的事。你觉得谢后友是怎么死的？会和收安税有关吗？可能是江湖寻仇，
这什么都没查出来呢，小峰的爷爷就死了。王爷，信。徐晃在，传我的口信给道无暇，告诉他，若是有人让歌儿卷入危机，本王绝不会善罢甘休。是。王爷，苏去。是。你是谁？我还想问你呢。说，你是谁？我是大小姐的侍女，蝶衣。有信物吗？要什么信物呀？烈火山庄谁不认识我？没有信物，谁也不能进。你是玉子涵的侍卫？是。蝶衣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黄侍卫，她是烈大小姐的贴身侍女，蝶衣。蝶衣姑娘，刚刚冒犯了。小姐，总算见到你了。你怎么来了，蝶衣？还有黄侍卫为什么也在这儿？黄侍卫都在屋顶待了许久了。那你怎么没告诉我呢？他奉命暗中保护你的安危，我可不好多话。你真是玉少爷身边的人啊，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你？我之前也没有见过黄侍卫，因为跟在玉师兄身边的一直都是玄黄。黄侍卫他是在王府当中，自然是没有在山庄里出现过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第一次见到黄侍卫应该也是在品花楼吧？是的，大小姐。玉少爷的人真是铁面无私，刚刚差点就跟我动手了，幸亏雷少爷及时赶来。得罪了蝶衣姑娘。啊，没事。你真没事吗？要不好好看一看。我真没事啊。啊，那就好。哦，你们三位姑娘待着吧，我出去溜达一下。大小姐，那我也去门外把守了。好。哦，小姐，我带了你特别爱吃的海盐坚果，特意带的呢。真的？我看看。哇，还是蝶衣你最懂我了。嗯，好香啊，你也来一点。谢谢小姐。好久没吃了。嗯，小姐，这次我偷跑出来之前，我听庄子里在收尸的侍卫说，风少爷要来办案。战风。嗯。爹居然让他来。胸口总是堵得闷闷的，我总感觉有什么不好的事情要发生，但是又说不出来。这江湖每天都在发生事情，细算起来，没有一桩是好事。去。是风少爷，那不是风少爷吗？玉。小姐，你看，那风少爷真是太过分了，出来查案还带那个女人，这不是让小姐难堪吗？
封少爷。刀公子，奉大哥之命恭候封少爷多时，大哥就在前方不远处等着各位。卖烧饼喽！新鲜出炉的雪季烧饼。卖烧饼喽！老板，新鲜出炉的烧饼。买烧饼。来两个烧饼，你看行吗？大小姐，原来是大小姐。哎，是大小姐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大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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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原来大小姐在这儿啊！正巧你们都来了。来尝尝我的手艺，连一份给大家。好，给你来。谢谢大小姐，来，好你们，谢谢大小姐，给，谢谢。哇，真香啊！好吃吗？好吃。哟，有劳带路。封少爷哪里的话，请。拿着，给你，多吃一点啊。太好吃了，好吃，真好吃。好了。走。战风。你要不要尝一下我做的烧饼？要我为你多包几个吗？银子呢？哦，你给了这么多烧饼不收银子，本店今日真是亏大了。我忘了。那我就罚你，今日卖一整日的烧饼不准休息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越忙越好。好，小姐我帮你。嗯。冯少爷，冯少爷，岳父的尸体在里边，这个大厅也就是案发之地。冯少爷，请。有人来验过尸吗？有，是平安镇上的官府派来仵作验的尸。什么结论？说是投毒。投毒？你不会武功？不会。你不是段雷庄的副庄主吗？我早年是个教书先生，后来入赘到段雷庄。岳父大人一直想教我功夫，可是我身子不济，没有练武的根骨，副庄主不过是虚名罢了。冯少爷。爹，从命案发生到今日，我已经派人仔细检查过段雷庄，没有发现任何异常。官府的仵作也验过尸了，说是投毒。你见过尸体没有？见过呀。你也以为是投毒？确认是投毒，长期慢性的毒药致死。明显是被内力所伤。曹仁秋不会武功看不破，可刀无暇不该不懂啊。慕容堂主和林堂主随后就到，我们会再验尸，希望和你说的没有出入。
我们两大世家素来交好，风少爷这样质疑我的话，真让人心寒。各位，我们来迟半步，见谅。风少爷，可以验尸了。不用了，已经验过尸了，是投毒。那我们就不验尸了。谢老庄主和师父是多年的朋友，已经被开过堂一次了，再如此做就是对他的大不敬。去查看一下断雷庄各处。不，我爷爷不是被毒死的，是被高手用内力震碎五脏而亡，他们验错了。小风，不得胡闹！爹，快下去！我武功虽不高，但是我能看得出来。冯少爷定会断个清清楚楚，绝对不会放过一个坏人的。你快下去！可是他武功这么高，肯定能断得出来爷爷的内伤。小风，你还不快给冯少爷道歉？我不道歉，明明就是他们验尸验错了。哎呀，你，你就是个窝囊废，学不会武功还怕他们这些人？你不是我爹。小风，风少爷，小风一时无法接受爷爷去世的事实，出言不逊，望各位见谅。无妨，曹副庄主也请节哀顺变。曹某告辞。风少爷，今晚是否入住我天下无刀城？不必了，我住这里也好。小风，怎么了？他们都说我爷爷是被毒害死的，不是，一定不是。咱们欺负我爹不会武功，看不出内功的伤。没有验尸吗？验过了，可大家都说是中毒而亡。小风，你说清楚，你的意思是有人用内力杀了你爷爷，对吗？对，我绝对不会看错。好。金红哥哥信你，我们去找战峰。嗯，你不能去。为什么？战峰是我爹派来的，你公然质疑战峰，就是质疑烈火山庄。你不能去，但是我能去。你去？我去跟他们说我要祭拜谢老前辈，他们不会拦着我的。我们先别这么早下定论，等我见到前辈尸体，自然就清楚。可是，那战峰未必会给你机会接近真相。他会。你还相信他？他是我大师兄，虽说在感情上犯了些糊涂，但是这种事情上他绝对不会做什么手脚。战峰应该会知道，他做出的判断可能会使武林大乱。他是个聪明人。战飞天的儿子不会差到哪里。哼，战飞天的儿子，战峰一定会做出最正确的选择。小姐，都是自家人，看谁能拦着你。大小姐，除了战峰还有谁来了？回大小姐，慕容堂主和林堂主都来了。带路吧。请。慕容堂主来了更好，他最向着小姐了。一会儿见到前辈尸体最为重要，不得与大师兄起冲突。嗯，我假装看不见那个负心汉。
少爷，大小姐来了。烈如歌。是。他现在人在何处？想进大厅拜见谢老庄主，别提怎么拦下。赶紧让开！风少爷说了，不让进。让开！战风，师妹忽然前来，所为何事？你可否让他们让出一条路？我想要祭拜谢老前辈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一日没出结果，就一日不能有人靠近谢会友的尸体。我去祭拜都不可以吗？不行。丫头，你就别此时祭拜了，改天吧。他们都对我特别好，如果我此时不祭拜的话，我难以心安。那就等有结果了你再来。哎呀，慕容啊，就你宠着他，看看都宠成什么样了啊！赶紧回去，不要在这里胡闹了。我不是胡闹。小风，你又到处乱跑，乖。爹，我是来找如歌姐姐帮忙的。爷爷他明明……住口！又说些没有根据的话，岂不是要陷烈火山庄于不义？你要记住，烈老庄主救过你爷爷的命。好了，所有人听好，自今夜起，任何人不得踏进大厅半步，无论是天下无刀城还是烈火山庄，都一视同仁。是，风少爷。今日无论如何，你都不会让我进去祭拜了，是吗？师妹，请回吧。风少爷，小姐只是想要祭拜而已，你为何说得如此严重？就算是老庄主在这儿，也绝不会拦着他的。师父是师父，我是我。哎，那你能给江湖一个公平的结果吗？战风。我会秉公处理。好，我信你。走吧。怎么样？结果如何？是跟小峰说的一样吗？不是，战风他就没让我们进，所以都没有机会看一眼。果然跟公子说的一样，那个战风就不会让你知道真相的。公子，既然你能猜到这一点，后面有什么安排？此案背后恩怨重重，凭我们几个在这里也很难让真相大白。战风说他会秉公查案的。你还信？信。既然你信他，那就等战风给你一个公平的结果吧。岳父大人，小峰对我这个爹失望透顶，可是我始终谨记岳父大人所说，您和烈庄主是多年的好友，风少爷一定会找到凶手，让此事水落石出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曹仁秋，你为某老庄主保卫，长期在饭菜中下毒，其心狠毒，罪当致死。
我冤枉啊！我冤枉啊！走，还请大人在靖远王面前多多美言，请王爷放心，只要列大小姐在这儿一日，刀某必定会保她平安。刀少主费心了，客气。宋大人，大人请。 曹仁秋被战俘给抓了起来，做得好！此事已惊动于子涵，不能再耽搁了，必须立刻处理干净。告诉我们的人，让他们即刻四处散播消息，就说我已查清断了一桩私收暗税，如今他们自己人下毒内讧，这就是天谴。是。 怎成诗？